你也瞧不起我，你滚！混账！又跑去喝酒，你不想活了吗？文静，文静，有没有事？伤到哪儿了吗？你若不想活，可自行了断。以后你要是再喝酒打人，我。 文静，妍儿，让你们受委屈了，父亲对不住你们。父亲，我没事，只是文静。你放心吧，以后我定会让人看住他的。父亲，文静有些害怕，我先送他回房了。好，你们快去。 别谈了。哎，你还是同当初一样。那时你总喜欢在我弹唱时打断我，任性捣乱。曾经之事便无需再提了。陆国公，我并非来听你弹琴的，你不是找我来商量国宴之事吗？哎，那个时候。 日子过得真是快活呀，每日一起练剑读书，弹唱打闹。我心中有你，你心中亦有我。那时候我觉得，我们永远都不会分开。过去之事就让它过去吧，我们不是约定好的吗？你如今与夫人如何了？我与你相识多年，你有心事，我还是看得出来的。不要提他，他做过什么？ 你我心里都一清二楚，我知道你闭口不谈，是为我们好，我也想了，可我做不到。其实之前与你所说的都是骗你的，也是在骗我自己。这么久以来，我一直强迫自己忘了你，可我真的做不到啊。 我多希望唤我阿庸的不是他，而是你，伽罗。你再唤我一声阿庸可好？我知道，我现在与你说这些很混账，可我心里好乱。我也想同宋儿好好过，可我真的坚持不下去。我知道。 我不该再对你有感情，但是我控制不了我自己的心，甚至我觉得，你本该是属于我的。
是我太轻易的放弃了你，我真是悔不当初。你们夫妻间的问题不该来问我，那是你们自己的事。你夫人是真心实意在爱你，纵然她做错了，那也是为了你，因为你没有给她她想要的。我给不了她，你们宋然她并非我想要的女人。够了。 你若再如此执迷不悟下去，我也无话可说。但我告诉你，我是阳间的妻子，而且我这一辈子只会爱他一个人。我在你心里就当真一点位置都没有了吗？没有。为人夫、为人父，对妻儿、对婚姻、对家庭忠诚，是身为一个男人的责任。你忘不了过去是你自己无能，因为你没有努力过。你更不配说，你夫人不适合你。 你若再不改变，苦的只有你自己，更会害了深爱你的妻子。你以为感情是说变就能变的吗？我不会与任何人纠缠不清。旧嫌已断，过往已逝，这是最后一次。我告诉你，若你再执迷不悟，我们便只能形同陌路了。我府中还有事，告辞了。 侠士仗义出手，杨大哥。